小学的时候特别佩服同班同学 L，每当大家被背诵课文折磨得哭天抢地的时候，他总是第一个完成课文背诵的，一脸轻松地俯瞰我们。在我印象里，L 一直是神一样的存在，直到有一天他在做课文填空的时候问我："哎，这几个空填什么？"会全文背诵不一定会做课文填空。从那个时候起，我开始思考，学习的时候除了记忆，我还能做什么？嘿，我是阿图，毕业于澳大利亚新南威尔士大学的教育心理学研究生，目前是在职的中文教师，也是成长类教育自媒体的内容创作者。以前我下载学习 App，试用教育博主的学习方法，听某一公开课，写满几大本笔记，学习成绩还是不理想。这个 App 说学英语不用背单词，多看美剧，多听音乐，语感很重要。那个 App 说学英语需要背单词，否则看不懂美剧，听不懂音乐，基础很重要。到底要听谁的？有没有经过科学研究的学习流程？视频的文字版会发布在微信公众号"外地老师阿图"。坚持看完今天的视频，解锁今日份的成长吧。给大家介绍一下布鲁姆目标分类学 （Bloom's Taxonomy）。Bloom's Taxonomy 以学习目标为基础，把学习分为六个阶段，每完成一个阶段的目标，就能更好地掌握正在学习的技能。这个分类学其实是为教师们设计的，用来准备教学内容，测评学生的掌握程度。随着时代的发展，教育家们对这个分类学有了更多更新的解读。点击视频下方的冲牙链接或者扫二维码，获取更多 Bloom's Taxonomy 的解读。站在学习者的角度，我们要怎么利用这个学习流程呢？接下来我会用英语学习常见题型为例子，带大家一起来解读 Bloom's Taxonomy。第一个阶段 Knowledge， 每项新技能的初始学习目标都是记忆、回忆、事实、信息或步骤，也就是很多同学在做的背单词、背课文、记笔记，无论用什么形式、什么工具，其实都在学习的第一个阶段徘徊。这就是为什么看起来很忙碌，也确实有很多证据表明我在努力学习，但学习效果还是不好。第二阶段，我们需要理解事实、复述信息。听到"理解"这个词，大多数同学一闪而过的就是阅读理解这个题型。我们不讨论应试学习中的阅读理解题，来聊聊学习第二阶段的理解。比起不断重复microwave 微波炉，在微波炉上贴 microwave 的闪卡会不会更能帮助理解，来提高记忆？条件有限，可不可以找一张厨房的照片，把你不会的单词都标出来？动词、形容词也可以分类学习，用自己的话复述内容也是一种理解的方法。比如说 annoy 就是 make somebody slightly angry。 第三个阶段是应用，这个阶段我们需要把理论的概念放在新的处境下，解决相应的问题，类似于数学里的应用题。我有一只鸡蛋，你有一只鸡蛋，我们一共有几只鸡蛋？一方面为了练习1+1=2，另一方面也为了把课本知识和实际应用经验结合起来。语言学习中，角色扮演是很多学习者既喜欢又害怕的互动活动。一般角色扮演都是以写剧本、练习、表演这三步进行的，不断的修改剧本，再加上不断的重复练习，把学过的内容应用在模拟场景里。很多人会止步于模拟场景。在国内读书的时候，我几乎没有练习英语口语的机会，以至于刚来澳洲的第一年一直处于英语 role play 的角色里。我问大学同学 What's your favorite color? 同学回答 Purple， 又一脸疑惑地问我 Why? 我想说只是问问，可是又不知道怎么用英语来表达，只是问问，我就回了一句 I like blue。 后来他再也没有跟我说过话。第四阶段分析，这个阶段着重于辨别信息、概念或步骤，类似于改错题，也可以做思维导图，让元素间的关系更加的直观，或者比较相似的元素，比如说 annoy 和 angry 之间有什么异同。第五个阶段综合，有的理论和解读里会把这部分归结为 creating 创造，无论是创造还是综合，都是在已学知识的基础上创造新的物体、想法或者步骤。很多同学分不清应用和创造，还是以英语角色扮演为例子。英语初学者在做这个活动的时候，其实都是在模仿英语母语者。 Mom, I'm hungry。 母语者会怎么回答这个问题呢？是哦，那太好了，还是
我渴了，亦或是晚饭准备好了。以上都是语言的应用，看美剧或者在英语为环境的日常生活中都可以听到这些语言，这就是传说中只可意会的语感，听多了也就会了。创造之所以被划分到很高等级的学习步骤，是因为即使前面提到的四个目标都达到的情况下，也很难在这个学习阶段有很大的突破。写作就是创造的过程，除此以外，协作、拍摄、设计、规划、管理、领导团队都属于创造。它需要创造者整合并且利用所有知识和资源，最终完成富有自己想法的作品或者项目。有鲜明个人特点的自媒体也都是内容创作者们创造的作品。每一个内容创作者都可以在冲雅实现内容变现。觉得自己脑洞不够大，想法不够多，写作不行的同学们，建议你们多读书，多思考，并且多做笔记。支持还是反对这个观点？为什么？可以举出什么例子？脑子里想的和写出来的东西差别还是挺大的。每天花5到10分钟写一写今天发生了什么，对此有什么看法？坚持3个月，你会看到自己的改变。第六个阶段，评价。评价指的是评估或判断特定情境下某样物品的价值或想法。我们大多习惯做题考试，也习惯被分数评判，优秀、良好、及格、不及格。如果可以试着评判别人的内容，并且有理有据地给出建议和意见，我们自己也会得到提升。上中学的时候，英语老师和语文老师都很喜欢让我们互相批改作文，并且在作文底部写下不少于50字的评论。一开始觉得这样的活动很低效，但是当我发现别人的错误，并且给出修改理由和建议以后，我自己写作的时候真的会避免这些错误。学会客观评价别人的作品以后，也让我提高了自我评价的质量。以前我经常写错别字，也为此在考试中丢了很多分数。我每次都有理由说服自己，我不是不会，只是不小心写错了。学会客观评价自己以后，我发现有的时候真的不是马虎，而是不懂词义，一通瞎写。即使让我再多读几遍自己的作文，还是找不出那几个错别字。辩论、打分、预测、回顾等都属于评价，也是我经常在视频里提到的。做完计划以后，不但要实行计划，也要不断修正计划，从而达到更长远的目标。做一下总结：记忆、理解、应用、分析、创造或者综合、评价，最后两项可以互换，是 Bloom's Taxonomy 给出的学习的六个学习阶段。我们可以根据这六个阶段制定长期的学习目标，也可以用它们评测自己是否达成目标。如果你喜欢这期内容，或者对教育心理学有兴趣，都可以留言告诉我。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我可以推你下去吗，宝贝儿？小朋友，看什么看这么认真啊？